你好，现在我们有两位女嘉宾，您有第一次选择权，您愿意先见哪一位？二号女嘉宾，真不知道，都是未知数。掌声有请二号女嘉宾。哇，这好身材呀、啊！身材挺好，长得挺好看的。我是我比他小一点，嗯，他没我高。大家好。漂亮啊，非常高兴，非常高兴。您好，到这里来。你这件衣服很漂亮啊，哪里买的呀？这个衣服就是儿子结婚的时候我自己做的。自己做的呀？剪裁也是自己吗？对。这后面拉锁是自己上的吗？对。哇，太好看了，你这能给我做一件吗？哎呀，怕您相不中。绝对能相中，多好看啊。挺厉害的，衣服都自己做的。一号先生您好。哎，你好，身材挺好的。稍微一弯腰，肚子那个游泳圈就出来了，不好看。今天来这里是谁给您报的名啊？是我的儿媳。因为我的儿媳是我在电视台领回家的。你怎么从电视台领回家呢？因为她是个孤儿，她父亲走的时候给留了一封信、遗书，交到电视台以后。正好那天我回家看见播这个苦娃谁来救救，我一看这个女孩挺招人喜欢的，白白净净的，我就到电视台了。哦，就是一个父亲在去世之前把他女儿托付给电视台，想给他的女儿找个对象。对。然后您看到你就觉得要给你儿子介绍。嗯。那你儿子当时同意吗？不同意。他说，妈，你怎么这么苦的孩子你还往回家领呢？我说我有一种感觉，如果你要是不同意的话，做我的女儿。我说给你一段时间你考虑一下。开始他俩相处的不好，就是说女孩挺愿意，小子就告诉我不太合适。我这个女孩现在儿媳叫娃娃，我说如果你要愿意的话我帮你加油，你对他要就是热情一点，主动一点，结完婚后咱俩再收拾他。然后呢？然后这女孩就听我的。娃娃没有妈没有爸，我的孩子没有父亲，所以说就我一个人把这个婚姻组织。后来他们俩就真找成了吗？真找成了。你儿不说不喜欢人，怎么又喜欢了呢？因为我丈夫去世以后，他爷爷就告诉他，在我生前你一定要把婚结了。他当时就是不情愿的，他是2012年5月6号结婚，2013年5月6号庆祝婚年的时候，他就告诉我，这个娃娃是一个好姑娘。他最感动我的就是，回来的时候还有一天要上班，他俩就去上中街翠华去逛商店。儿子结婚的时候什么也没有，就是我那个条件，当时抢救我爱人钱都花光了。完了，娃就领他去商店。男孩喜欢金项链，他说我现在没有钱。当时那个服务员就说的，那你要看好了以后再来买来。我儿媳妇说开票吧。哎，说的我没带钱你开票。儿媳妇把卡拿出来了，这是儿媳当时自己每天公园摆摊自己攒的钱，花了不到10万块钱给我儿子买下来。当时他的热泪盈眶，从那以后他对娃非常非常的好，所有认识我的人都说你找个好儿媳。媳妇要懂得感恩，婆婆呢要善良，要对媳妇好。我觉得他家庭很温暖。